好，下面今天的话，我们来介绍一个关于工具的模组，它的名字叫做模块化工具。这个模组的话，基本上是把原版的工具模式都改变了，基本上就变了一套这个逻辑比如说原版的一斧头砍树的话，只需要3下就可以砍倒一棵树，但是在这个模组里边是需要砍15下。可以看到这个模组的一斧头其实和普通的斧头的强度是一样的，普通的斧头砍树就需要15下才能砍倒一棵树包括其他的工具，比如说一镐头、一锄头、一喷壶，什么精、钢、铜所有的工具基本上和最初始的版本的工具一模一样这个强度。那怎么来加强这些工具的强度呢？就是靠这个模组的新的机制叫做模块可以看到我们这个一斧头它下边有4个框框这个和这个钓竿的框框一样但是它不能放鱼饵它的作用的话就是用来放这个模块的。底下这个栏位的话，其实就是随着我们的工具的升级会慢慢的增加比如说铜斧头就变成了1个栏位，钢斧头是2个，金斧头是3个，一斧头是4个，其他的工具也是一样镰刀、钓竿、武器都不行，只有这4种斧头、镐子、锄头、水壶能有这个栏位然后可以看到这边需要的锭的数量好像变少了，变成3个了。这个是因为这个模组的一个设置这个模组的话，默认设置的话是工具升级折扣它会把需要的金属锭数量从5个变成3个从升级上看，这个模组好像很好的样子，但其实它需要的材料、需要的锭其实比原版多得多多在哪里？就是多在这个模块身上模块化工具这个模组的话，一共加了15种新的模块我们来看一下这些模块都怎么制作。比如说这个宽度升级就需要2个铜锭、15个木材。最基础的这几种长度升级、容量升级、力量升级都需要的是铜锭然后加石头或者说木材后续的话就需要其他东西了，比如说这个浇水升级就需要2个金锭，还有这个高级宝石土壤。速度升级需要铁锭加绿宝石幸运升级需要1个洞穴凝胶空气升级需要2个一锭5个3倍浓缩咖啡火焰升级、大地升级然后范围升级还需要1个宽度、1个长度力量增强升级5个一锭锋利升级需要5彩碎片快速升级一锭幸运升级也是需要一锭这15个模块的话，分别分布在耕种、采矿、采集、钓鱼、战斗这5个类别里边好，我们就来一一看一下这些模块都有什么作用。先来看强度升级它的作用的话是可以安装到镐子或者说斧头里边，然后增加它们的强度，就力量比如说我们装一个的话，那就从普通的斧头升级到了铜斧现在的话我们就可以砍这个大树桩了装2个变成了钢斧装3个金斧，装4个一斧一斧的强度就是3下一棵树真的还有一个增强版本的力量升级普通的力量升级的话是放1个加1的强度，放4个的话就是一斧的强度力量增强升级的话1个加2所以说我们只需要放2个就是一斧的强度3下一棵树，再多放1个就是超出一斧的强度了，那就是两下一棵树再多放就没有什么改变了，因为这个树的强度在这里这个力量增强升级的话，主要是用来给这个工具腾格子来放其他的模块的。然后是速度升级它的作用的话是提高我们工具的使用速度就这样。一个普通的速度升级的话，只能增强工具10%的速度一个快速升级就是它的加强版能加20%的速度。原本的火山附魔，比如说工具上的迅捷是加33%的速度只需要3个速度升级就顶得上了，然后2个快速升级就超出了。模块化工具这个模组还有一个点，它和我们原版的火山附魔不冲突就是模块化之后还能再加附魔。比如说我们再给斧头附一个迅捷那就更快了。速度升级的话可以给4类工具都装然后我们再来看一下这个空气升级这个作用的话我觉得其实没啥大用它的功能的话就是我们挥舞工具的时候可以给一个加速的 buff 但是特别快，这个 buff 的持续时间差不多1秒还是2秒就没了。装的多也没有用装的多也没有用
空气升级的话是+2的速度，风力升级的话是+3的速度。用它赶路吧，就很蠢啊。你就要挥一下，然后跑，挥一下，跑，挥一下，跑，挥一下，跑。所以说它赶路不行，只能用来转点了。就是砍完这棵树，有一个速度的话，可以稍微快一点的加速这个转点的时间啊。空气升级的话，也可以给4类工具装啊。然后是幸运升级，还有一个加强版本的超级幸运升级，可以为4个工具都装啊。它的作用其实不太好演示啊。原版的幸运戒指的话能加1的运气，也就和这个普通的幸运升级等同啊。这个就是加1的运气啊。但它好像不是说我们手持就能加我们这个运气啊，应该是需要我们挥舞工具的时候才能加运气啊。但是这个我没有实测啊，也不太好测啊。超级幸运升级的话能加2的运气啊，那装4个的话就是8的运气，它的效果可能就是增加一些这个额外掉落物，比如说什么砍树掉伐木密室啊，挖矿的话可能多掉点煤炭，或者说多掉点这个矿石，放到锄头身上多掉点这个什么粘土呀什么的东西。那水壶掉什么的不太知道啊。水壶也能，水壶不能放啊，那没事了。再来看下一个火焰升级，这个模块的话只能装到斧子身上，或者说是装到镐子身上，其他的都是放不进去的。它的作用的话，我们可以看一下介绍啊。从树上获得煤炭，而不是木材，或者说在采矿时获得额外的煤炭。这个介绍有点奇异啊。其实放到斧头身上的话是相当于一个熔炼的效果吧，就是砍树的话直接把获得的木材直接熔炼成这个煤炭，但是并不是说不掉其他的东西，包括木材啊。而且它的这个熔炼我感觉甚至是亏的啊。原版的那个煤炭窑10个木材变1个煤炭，但这边的话砍树的话应该是20多个木材吧，对吧？它这边只剩了6个，基本上就砍树掉了16个木材。它可能并不是10变1啊，10几个变1，感觉有点亏啊。然后多加也没有用啊，说加2个掉2个煤炭没有这个效果啊，还是1个啊。如果说你缺时间啊，就是没有时间等这个煤炭窑炼煤炭，那用一下也行，但是真的很亏啊。最好是放到镐子身上，因为它是额外掉的。再来看一下下一个模块，叫做大地升级。这个模块的话只能装在斧头或者说是锄头里边啊。它的介绍的话并没有写全啊，它只说到了锄头啊，没说斧子啊。它的作用的话，只要我们身上有肥料，然后我们锄地的时候，除了锄地，顺带还能把这个肥料也撒了，就这样的，自动撒肥料，这个还是非常棒的。但其实它有一个问题啊，老手的话一般会在过季的时候保地啊。只要一保地，那它就没有任何效果了，因为保地了之后，它这个都是默认已经锄完地的，像这种啊，对吧？就这样的，不能再撒肥料了。想用这个锄头来偷懒，大批量的放这个肥料是不行的。但是它的另一个效果放到斧头身上，这个我感觉好像有那么点用啊。它的作用的话就是留种啊，比如说我们砍完这棵树啊，怎么回事儿？真的没留吗？留了，可以看到留种子了。那它真的是随机的。在外边也行啊，可以看到，但这颗就没掉啊。这个大地升级的话很棒啊，放在斧头里边，不管是用来重新种树啊，或者说是用来搞种子，比如说砍樱木树，然后获得樱木种子。下一个容量升级，它只能放到这个喷壶里边，作用的话就是增加这个水的容量。真的啊，一半啊，再多一半，哇，再多一半。然后是浇水升级啊，这个模块的话在前期特别有用啊，它可以放到锄头身上或者说喷壶身上。放到锄头身上的话，就是锄地的时候额外浇水啊，是的，直接浇水了，这个非常棒啊。然后再加上这个大力升级，边浇边撒肥料啊，无敌。这个浇水升级放到喷壶里边的效果是相当于一个保湿土壤肥啊，浇1次水顶2天啊，今天和明天啊，我们来说一下。可以看到我们昨天浇水的地方还是湿的，但到下一天就没有了。装很多的这个浇水升级有用吗？
什么装2个能撑4天，装4个能撑8天，有这个效果吗？没有啊。最后再来看这3个，其实这3个的话都是加范围的，就是方向不太一样。我们先来看长度升级啊，这个长度其实不太好看到啊，我们来这个宽度升级吧，然后把这个范围缩小一下，来看一下，这样是3格，再装宽度变成了9格，再装一个，等等15格，再装一个，等等37 21格，超级大。长度升级的话也是一样啊，也是这么大的范围，就是37 21啊，放到满，真的这么长啊。然后是范围升级啊，放一个3×3，放2个5×5应该是，真的5×5，再放一个7×7，再放一个9×9啊，真的超大一个。然后也可以不全放这个范围升级，我们可以放2个，再放一个宽度，再放一个长度啊，那这个效果应该也是9×9吧？看一下啊，不是，1 2 3 4 5 6 7，7×7啊，这个好像有点小啊。我们放了3个长度升级还是宽度升级，忘了，再来试一下，就是这样的。再放宽度升级，这个应该是长度升级啊，就这样的。放2个长度，放2个宽度，再来试一下，真的啊，是这样的。然后这么多模块，我只能选4个放到工具里边，是不是不太好呀？是的，那就有了这个了。现在工具加上银河之魂，一份也好像就行了，就可以给它加一个栏位啊，做成5个，再加啊，并不行啊，最多就5个。其他的工具也行啊，都可以加啊。那变成了5个，这样的话快乐就多了一份啊。这样附魔完之后，那五彩碎片还能强化吗？可以的。噔噔噔噔，迅捷啊，包括其他的都可以附魔，无底洞啊，图腾、迅捷、稿子，附个强力啊什么的都行啊。好，这个的话就是我们今天介绍的模块化工具这个模组啊，真的特别棒啊！虽然下限变得很低啊，衣服也要砍15下才能看到1棵树，但是它的上限真的很高很高啊。然后就是这个工具的深度了，各种自由的搭配啊。好，这就是本期视频所有内容，然后感谢大家收看，我们下期再见，拜拜。